扇公主，铁扇公主美美的，还有扇子吗？铁扇公主好，挑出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铁扇公主。好，然后一起跳出来的，一起的动作是1、2、3、4，苹果舞5、6、7、8。所以牛魔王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一起下，再一起下，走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是在老下，这是牛魔王。所以牛魔王要走，转一圈，呀，铁扇公主是走，转一圈，扇子，然后一起擦玻璃啊，擦玻璃，然后后前，好，然后就下去。铁扇公主。